现在我们已经休息好了，我们现在就在湖边，马上要乘坐小船前往湖中央的塔尔巴拉西神庙。这里的小船都是人工化的，每一艘船最多只能坐3-4位客人，所以我们需要分几批过去。今天天气真的很好，还能看到远处的阿纳普尔雪山，景色非常漂亮。前面的这座神庙是当地非常有名的印度教神庙，供奉的是女神巴拉西。这里每天都有很多印度教徒新来参拜，尤其是女性信徒特别多。当地人相信，只要怀着真诚的相信来这里祈福，女神就会保佑他们。于田山的寺庙，好多人来这边，特别是印度教徒来这里拜拜。然后这些都是，比如说你就来这边，然后心里想某个事情，然后你的想的东西都实现的话，就来这边挂起来。首先挂起来，然后你的事情、你的想法都实现的话，就那一天就回来这里，然后你就揭开某一个，比如说我就这边绑起来了，可是我不知道是我绑的还是谁。后来呢，你就揭开某一个都好了。这里面有印度女田山的寺庙。我刚刚就去寺庙里面拜拜一下，然后他们在我的额头上点红色的，这就是加持的意思，祝福的意思。在印度和尼泊尔，有点不一样。我们那边点一点点，可是尼泊尔这边点比较大的。然后里面也有一些大米还有红粉一起他们就额头上就点这样的。श्री तालवाराई नित्य दैनिक संध्या आरती केही क्षणमा प्रारम्भ हुन गइरहेको छ। अच्युतम केशवम राम नारायणम अच्युतम केशवम राम नारायणम अच्युतम केशवम राम नारायणम